这杯甜茶都快凉了，你才姗姗而来。你忘了今天是什么日子，也忘了你我的约定了吗？忘就忘了吧，这生辰就留我一人过，繁花留我一人赏。我如何做，你才会对我用点心？哀兰莎的珠石香料众多，我赠你满室，你也拒之不收。这里与大井千里之遥，是因为想念故友了，想归乡吗？你放心大胆地说出心愿，我定不遗余力，倾力相助。我只有一个心愿，陪我过生辰，好吗？